今天有一个让人非常振奋的消息，就是联邦分配给纽约更多的疫苗。现在州长宣布，计程车司机和餐饮工作人员可以优先施打疫苗。这两个行业是我们很多华人从事的行业，这对我们是一个非常好的消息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纽约的第9分局。纽约的第9分局呢，是负责东村还有部分的下东城。我们看到纽约市警局的这个车子也被雪埋了，所以希望没有什么重大案件发生，因为要把这个警车挪出来，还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大家有没有觉得纽约的警察局其实没有很气派豪华哈？包括唐人街的天下第一局第5分局，也是在住宅区里面。那这个第9分局呢，也是在住宅区里面，并没有一个很雄伟的建筑。纽约这几天的疫情有缓和的现象，可能是大家开始接种疫苗的关系哈，尤其是老人开始接种疫苗。从1月中最高峰的每天14000个新例，到这几天已经下降到1万以下，大概8000多。希望这个疫情慢慢可以缓和下来。这个是在 Cooper Square 第5街的老人退休公寓。这个退休公寓呢，主要是给低收入的老人住的。这里面的设备很齐全也很干净。我们这一区的投票呢，都是在这个地方，在他的大厅投票的。这里以前是很热闹的爵士乐的夜总会，不过现在已经不存在了，就是变成了这个老人的公寓。这个老人公寓有很多华人住在里面，就是我们的耆老，因为这是一个比较没有那么贵的一个老人公寓，也是大家比较可以负担得起的一个公寓。我们可以时常看到一些看护就陪着老人出来搭车，去唐人街买菜，然后从唐人街回来。这2天纽约下大雪哈，这是5年来最大的暴风雪，有17寸，据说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，这里的人行道其实都蛮干净的，就是把雪都铲了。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是因为在纽约哈，就是至少门前雪，就是你门口这一段是你要负责清扫的，就是你这一段呢，有下雪的时候呢，就要赶快清扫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下雪的时候，3更半夜很多人都跑出来外面，就是开始铲雪。因为这一段你门前的这一段人行道是你负责，所以如果你没有铲雪，有人走过去跌倒了，那就是你被告，所以大家都吃不起这个官司哈。所以只要一下大雪的时候，哇，大家就很紧张，就赶快出来铲雪。因为是公寓的话呢，一般我们都有这个管理员，那管理员他就会自己或是请别人一起帮忙，负责铲雪。这个铲雪不是说铲一次就完了，就是要不停的铲铲一铲过之后，又再下雪了，又继续铲，下雪了又继续铲。所以下雪是很美的一件事情，但是铲雪却是一件很头痛的事情。